但是你可以这间房子再选这个现代风格，也可以选这个法式风格，再做铂金也行，你要素面也行。我选这个风格。我们也恭喜成龙大哥正式成为我们黄浦三的业主。成龙也要定居内地了，五一假期期间，成龙现身杭州某房地产中心，美女带路，保镖护身，众多粉丝围观，还乘坐了私人飞机，单手插兜留影，排场可以说是相当的大。据悉，这次成龙不仅为品牌站台，还豪掷4000万买下了一套江景房，内部装修奢华无比，几十万的意大利铜门、意大利大堂吊灯等等等等，与其寄生身份十分匹配。成龙还说九月份会来这住，所以是有了定居内地的想法吗？这么多年来之后，现在看见中国的变化真的太大太大。那个时候在北京看了4个院，他要我不到50万，大一点的要我50万，现在10个可能10个亿你都买不到，那个时候我还看不上眼。